哎，大家好，今天来为大家示范一下轮胎脚踏车的轮胎内胎坏了怎么样的更换，好不好？那现在你看轮胎都没气的，哦，现在是没气的，哦，那我们等一下把它拆下来，看看里面是什么原因，马上处理 ，Go！这个螺丝放松，两边放松之后，注意这个还蛮简单的，这个线记得要注意它的这个把它拿起来，所以你只要往上把它往前拿一下，拿上来，这个先把它弄起来，这样就起来了，等一下我们看看为什么会没有气，对啊，先把轮胎看看有没有坏掉的地方，有没有钉子藏在里面？把这个打开之后，把内胎拿出来。那我们可以测试一下。哎呀，破太大洞了，这爆胶。我们换上一个新的。买这个是法式的，试。先检查里面有没有钉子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大洞？被割到吗？看样子是没事呀。记得风嘴要向内，找出出口，把风嘴弄出来。再把它的纸巾放平。这有几个步骤要先做，就是说弄好之后，这个画式的话先打开给，而且要先把轮胎先灌一次，让它封起来之后，再放气，再把它放好。打气，哇，这样才表说没有压进去。画色的比较难。因为这是买错了，买到画式的。哎呀，我的手！来再一次，没有了吧？你看这不能一次掉太多，看它的轮胎有变化了，有没有？把它撑开之后，是不是？轮胎就稍微有风出来了
哦，你看它，这样内胎就有了，好吧？那还有一个步骤就是再给它放气一次。哦，看轮胎有气热。这个法式的比较高拐一点。好，先放完，不要让它很饱，再把这样的话，避免轮胎的内胎被折到、压到，让它产生不顺的地方。好，再关一次哈。记得法式的要压紧之后，再把。怎么还没有压力耶？有点咯咯的感觉。好，我们先灌进。到40它就没太薄了。会不会太薄？你先放一次，避免内胎被，有没有听到声音吗？啵啵啵啵的声音。内胎有时候会有折到，还是有其他的可能说，让它损坏到，压到它，可能它就坏了。所以再灌一次汤。一般是压力灌在40磅左右。听到声音吗？这表的声音，那轮胎的内胎在撑大的感觉。我有点担心，有没有？我们还是我也有点担心。用手稍微，有哪里有上来了？40，差不多可以了哈，不用太高压，没有很专业哈，好吧？再来把固定环锁上这个马刺嘴，要锁紧哦，它这样才不会漏气。法式都有它的好处，但是不一定，见仁见智。法式跟美式的选择，内胎的话见仁见智。好，看这样就大概是完成了我们的一个轮胎的更换。再来我把它装上去哈。刚才开的时候忘记让你们大家看一下，哎呀，有一个问题点又出现了，你看这里哈，这里你看那个轮胎没有先放气的时候，灌保要放进去的时候，你看那个刹车片会挡到，所以根本轮胎就进不去，有没有？所以我们这次又要再放气一次，所以这个是我这个不是很专业的专业高手没搞清楚的哈。再来用一次哈，再把那个法式的嘴打开到顶之后，压下去。法式的好处在放气很快。你看哈，拉进去之后，你看先进去之后再来，这是原本的那个要把它这样子有没有？就这样就进去了，有没有？Yes， 这样就
再把它灌起来就可以了。开始。来，放进去之后，你看试一下轮胎有没有平衡，把两边螺丝再锁紧，应该把风灌起来啊。刚才就是卡到这里，这里这个刹车碟盘的时候，会使它这个轮胎如果是没有先放气的话，它会塞不进去。现在塞进去之后，我们把先锁紧了啊。两边平均的把它锁紧啊，不要没有轴心，不要说歪掉哈，不要偏了哪一边之后，你会转起来就会怪怪的哈。来试一下就知道，你看，这样就不会卡住哈。好，锁紧啊，不然要骑到一半，把轮胎掉下路上，那就好笑了啊。刚才灌个风就流汗了，再灌一次，压下去，再把它锁紧，开始灌。这个的声音表示轮胎开始分开了。来测试一下，胎压差不多够了没？来顺便看一下，我们这里有表大概我们把它弄在40，这种轮胎大概40磅左右，40磅左右。大概这样就可以了。有的用到60磅，60磅可能比较遇到那个比较硬的地方，可能会弹跳啊。40磅够用就用好。OK 好。嘿，所以南哥以前有在骑脚踏车，所以配备还蛮多的。记得把它锁紧，锁紧，锁紧，你看漂亮，再锁紧，可以再盖起来，看吧，这样好像就完成了耶。来，南哥去试骑一下。你看，yes， 对，注意。好，变完速就变轻松了。这个没提起来。这下糟糕，忘记把刹车弄进去。真假的？所以没有刹车。这个刹车忘记用进去了，有点拉惨哦。技术啊，这个要拔轮胎之前，刚才忘记讲拔轮胎之前要先把这个弄出来。弄出来，把它卡进去之后，这个刹车才有用啊，有没有？哎，对，我已经卖做网红了。OK， 那做一下，有没有？那个顶也是。这样可以了，还好。欢迎，这天的视频就这样子介绍这个脚踏车换内胎的方法，觉得不错的，给南哥按个赞，好吧？加订阅哦，OK。